2006年开始，我们就和喜愿协会结了这个很好的缘分。因为那一年刚好我爸爸也过世，所以我跟我弟弟就说：“哎，我们来为爸爸做一件事情，就是去做一些有意义的事情。”因为从小到大，我爸爸妈妈都会带我们去做很多善事。然后我觉得这种种在我们身上的根，我希望可以用我们的媒体或者用我们个人的力量去传达给更多人。我们跟学院学会做了那么久，有法国那一边的一些很厉害的人就推荐了某一位人士，然后就说：“哎，如果要在台湾，你应该要找李冠毅 Kevin， 因为他做的慈善很干净，而且很好。”所以呢，我真的很谢谢喜愿。还有另外一点，因为我们当初是许愿帮爸爸做一些好事情，把他跟妈妈给我们的一些善念传达下去。所以每一次这些小朋友完成愿望的时候，其实我的愿望也被完成了。所以我很喜欢这一种很正面循环的概念。那我也希望有一天你们也许个愿，然后帮助更多人，然后说不定你们也可以得到你们人生完全没有想过的一个很惊喜的一个美好的愿望成真。谢谢大家，谢谢。